According to verified market research, in 2024, the global refrigerator magnet market is valued at about 1.5 billion United States dollars and is expected to reach a staggering USD 2.5 billion by 2032. However, homogeneity, piracy, have become the biggest challenges facing the industry. 感觉换了个城市名字，也差不太多。Can they really represent the cultural memory of a city? 运营成本啊、房租啊、人工啊这些的压力，就是我们会看还是销量。因为毕竟我这个店，我说句实在的，我还是要做生意，我每天还是要有营收的嘛，所以我不能因为就是一些可能太贵的东西或怎么样，去拒绝一些稍微在大部分眼里可能比较大众的东西。就比方说，如果说西湖边、灵隐寺边卖的好的东西，我肯定还是需要在我店里去放一放、卖一卖，它是作为我每天保底营收的一个最基础的一个东西。其实就是很大部分的一些它的审美层次没有那么的太往上。所以他其实需要的东西，喜欢直观的，喜欢我到这个地方来了，我带回去，让人家一看就知道我去过这个地方。我们觉得我们在哪里都能见，天津、北京、济南哪里都有这些字，但他其实来这个旅游的地方，他可能他就喜欢收集这两个字。你这一类客群，你得满足他的需求吧？所以他肯定是每一个层次、每个层级，其实他都没有错，他只是选择不同的一个做生意的一个方式和道路。我是这样觉得的。其实是整体去做一些文创产品，这个是比较难的，这个很难，因为你不像杭州，比较西湖，它有很多的东西，它会去代表它。所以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所见即所得。那比方说我去博物馆，我很喜欢买博物馆那个文物，杭博的那个青红釉啊，青红釉那个产品，其实那时候要去买，我找那个杭博的那个内部人士买，他们都买不到。那为什么？因为的确大家见过这个，我在博物馆里看到过东西，当时就觉得，哎，这个东西很精美，很好看。如果说它缩小，我能带回家，那我们每天可以在家里欣赏，它就是还是有创意。我们现在大部分的文创产品，就像刚才说的同质化也好，什么是因为是没有创意的，大家是为了赚快钱。但是如果你真的是要去通过去创意，你要去想，哎，我怎么把这个产品变成一个有意思的，或者能跟生活结合的一个东西，这个过程其实是本身是非常痛苦的，也是最难的一个东西。 However, we have found that even the extremely popular Underglaze Red, the design team still faces various predicaments and challenges. 这边就是杭州博物馆啊，会变色，所以像这个是浙江图书馆，它也有一些花卉类的。这些呢，冰箱贴是我们博物馆里面就是应该是走流量比较大的。那像这儿的话，就是让他们触摸，所以文创是后来放在里面。第二呢，穿上销量最好的还是刚刚说到的冰箱贴，当时也是一个契机吧。我们不是给杭博做了一个那个釉里红嘛？我的预计计划是6月份上架，实际上我头一年的12月份就已经在开模打样，但是其中的色彩我不满意，它手工刷的，要么少刷了一层，要么多刷了一层。然后我们6月份收到大货的时候是2000个，但是我们的仓管员检查的时候发现只有200个符合我们团队的那种标准。还有1800个，我就跟工厂说一定要撤回去，我宁愿延迟1个月。但是呢，那时候有200个能卖嘛，对不对？那我们也不想放过，就说哎，那这200个试一试。那我后面才知道，保安跟我讲，那个打电话说妈妈，你给我排北门，我排南门，就是2个人工，因为我们是有限量的。好家伙，就特别受欢迎。应该会是仿的吧？我出来以后销量好的时候，满淘宝都是假的，甚至有观众买了假的，然后又买了我们的，他把假的还给我，然后真的留下，然后我们仍然要赔付的都有遇到过。你抄吧抄，我也欢迎你抄，你抄的认真一点，你抄的太垃圾了，你这对文物的不尊重，对吧？你要知道，现在我都是求爹爹拜奶奶，求工厂帮你做，因为工厂做大的粗糙的，他一天能做很多，我们纯手工烧，一道的这个喷漆都不能少。然后长了几个斑，有几个裂痕，粗糙我们就是次品啊。但观众他不知道，他拿到手的时候，我们经过了很多道检查才到他手上的。但是我们拿到意大利去1天，我7天的货1天就卖完了。那个小孩说：“姐，你的东西太好看了。”他说：“我觉得为国争光了。”他说：“你的文创怎么这么好看？”他作为中国人，他觉得老外喜欢，他也很开心啊。所以就是美，它就是通的。
设计师对他的设计稿就像孩子一样，我跟我的设计师讲，我们把品质做好，不要急。我相信就是做好的东西，它至少成为库藏垃圾的几率小吧。如果我要那样做，在我的这个目前的客户群，就是比如说博物馆的这个赛道里面是不 OK 的，来博物馆都是年轻人，他是懂的，他对文物的了解，对整个博物馆的期待值还是有在的，生意做不完的嘛，心态还是很重要。Where exactly lies the core problem behind the continuous emergence of pirated and shoddy products? What will the future of the original market be like? Lawyer Zhao from Yinghe Law Firm gave us another interpretation. 最大问题就是可能大家的一个痛点还是在于一个维权成本太高。一般处理这些案件，从法院的角度来说，时间确实会很长，从立案到审判到执行，往往需要耗时数月，可能更久。然后判决的话金额也不会太高，就可能大部分的设计师们可能偏咨询的为主，因为主要是我们的这个设计师们大部分可能是以独立的设计师或者自己的工作室为主的。那么如果说真的要采取措施，包括取证啊，包括这个相应的联系维权，这些可能都是需要耗费一定的人力物力的，所以设计师们可能会望而却步。集中权诉讼协会其实都提到这个问题，就我们要因为我们难在就是说很难来举证，一个是我自己的损失是多少，一个冰箱贴我卖100万还是1000万，是因为它的原因导致我本来可以卖1000万，它这个是一个豁然性的一个结果，是法院都没办法给你确定的，你一定能达到这个销售量，那么只能就是根据对方的一个销售量来界定一个损失赔偿的一个金额，因为你很多的这个收益它没办法来进行一个取证，平台销售它有数据有价格，那么有些很多通过其他的这种销售方式，比如线下的销售方式，那可能就很难来固定销售的这个利润的问题，就是还是要提高我们原创者的一个证据固定意识。其实最简单的就是目前来说就有很多区块链的一个存证，其实费用也不高，把一些微信聊天记录，把我的一些邮件发送记录，包括你的一些设计图稿，我们进行一个拍照留存，就不要觉得这个很繁琐，其实就是大家动动手指就是很方便。就是我们的这个原创者们、设计者们需要有这个意识，这个我觉得一定是一个过程，它是一个行业发展的一个阶段性的痛点，一定是在的。那么在接下去的行业发展，包括行业规范，包括行政机关的这些协同合作，我们相信也会在推进原创的这个发展会有一个进一步的提升，那肯定是有一个阶段性的过程。